感情那么稳定，就赶快有结果了。在哪一座金钟的时候？大约十二年。哎，对吧？会包大红包。当然啦，六位数吧。至少啊。哇，谢谢大家，赶快帮我记录这一刻，录影存证哦。没有哎。可是有入围没有？我听说了。不可惜，《星空猎》在刚刚推出的第二年就入围，而且还得奖了。所以他早就被肯定了。那我们尽量都做好节目嘛，寓教于乐是我们最喜欢做的事情。你不觉得这么多节目都是能够有这种效果在那边吗？上网难过吗？上网？我是比较难过，是因为我觉得我最近好像比较瘦。我本来想说，如果我没有入围金钟，好像没有不用减那么多，而且我没有入围。没有啦，就是我其实就是主要是斜杠工作比较多嘛，所以就是除了就是星攻略之外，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身份。然后其实就是大家都是好朋友，对。然后当天也有其他的朋友也在。他们就是有本事把现在都隔了，就只拍你们俩，就觉得说你们俩独处，事实上是一堆人嘛，对吧？对啊，也有别人，自己还是小心一点。没有啊，没有啊，我男朋友也跟他也是好朋友啊，对啊，对。这种事他也做得出来。我比较希望那个在哪一座金钟的时候。对，感情那么稳定，就赶快有结果了。可能别拖了，对吧？都会包大红包，是不是？当然啦，六位数的。至少啊。哇，谢谢大家，赶快帮我记录这一刻，录影存证哦。